亲爱的秋瑞，转眼间我们终于盼到了这一天。此刻站在这里，我想心里更多的是平静。这一切都是刚刚好，因为站在身边的依然是你。How I long to breathe the air of heaven. Where pain is gone and mercy fills the streets. To look upon the one who bled to save me and walk with him for all eternity.在一起的这些年里，我们有欢笑，有矛盾，有惊喜，但我想这所有的一切就是我们创造幸福的模样吧。谢谢你这几年的等待，谢谢你陪我一起成长，也教会了我很多人生的道理。你常常会和我说你有眼光，我想说我其实也蛮赞同你的，因为你选择了我。我也想说，我希望好多好多年以后依然可以牵着你的手跟你说，嫁给你是我这辈子最好最重要的决定。未来漫漫长路，生活还有许多未知，也会遇到许多不同的挑战，但我们可以一起努力，一起去享受人生每个阶段，每个起起落落。最后愿我们未来的日子里好好相处，好好相爱，从此以后日子不再是我，而是我们。我爱你。亲爱的慧琳，今天是我们人生中最特殊的时候，在这个特殊的时刻，我想对你表达我内心深处的感情与承诺。 You are the treasure I find, my reason for living, so let my life become an offering to the one who is worthy. All praise to the Lord Most High, all praise to the one who saved my life, all praise to Jesus Christ, High King of Heaven, my King forever.当我们相遇的那一刻起，我的生命就变得不一样了。你给了我无限的暖爱与爱护，让我成为更好的自己。我感到自己在你的陪伴下变得更完整。我希望我们不仅是伴侣，更是最好的朋友。让我们一起分享生活中的点滴趣事，一起经历无数个泪与笑的时刻。在你最艰难的时候，我将是你的最强的后盾。在你最美好的时刻，我将与你分享喜悦。无论发生什么，我将永远在你身边，为你遮风挡雨。我希望我们能够一直保持我们的热情与浪漫，并在岁月的流逝中继续追求我们的幸福。最后，亲爱的，我愿意陪伴你度过每一个日落和黎明。我爱你，今天，明天。
拥有。